王妃茶馆的每一位，游离家庭院的那里，老百姓拿出来的点点滴滴，我们曾说过的，然后一起追逐嬉戏，趁着玉兰花开到21，对别人笑着，他也很甜蜜。听说他住在这座城市，我会戴上耳机，我的心爱的女孩。可是为什么他的爱情让我着迷，并没有忘记，是我忘了我自己，让我忘了自己里都是他的香气。我每天睡梦中都是他的呼吸，我又没看仔细。王妃茶馆的每一位，游离家庭院哪里，老百姓拿出来的点点滴滴，我们曾经说过的，然后一起追逐嬉戏。王妃茶馆的每一位，游离家庭院的哪里，老百姓拿出来的点点滴滴，我们曾经说过，